叶莲来了，哦，漂亮假动作，叶莲漂亮，哦，阿莲回归之后的双手暴扣，其实刚才这个战术。上球，第一攻是由任俊飞拿到，身穿白色球衣的冯，传得好，漂亮！阿联助攻任俊飞。今天你就感觉内线广东队有人能拿住球了，这个绕掩护没有能够形成出手的机会，传得好。易建联，这球又是赵睿连线阿联。而且呢，我感觉啊，赵睿这场比赛在开局的这几分钟稍调整一下心态，上一场比赛啊就是一个防守了，主要是没人收回来了。吴敏轩，这边啊，阿联。易建联来了，哦，漂亮假动作，易建联漂亮，哦，阿联回归之后呢，从镜头显示就还好啊，这是易建联刚才假动作晃飞了油度之后的双手暴扣，哇，三个人去堵方硕篮板球，哦，这边，哦，漂亮的盖帽啊，阿联送给油度一记大帽，看一下转换，哦，这球如。是不是得看一下慢动作啊，我们这边其实看不太清楚，易建联三分，小的远投漂亮，三分投进啊，今天这是本场比赛易建联第一个三分球，易建联阿联的错位两分打进啊，这个球展示了易建联非常好的耐心啊，还是交给阿联，面对油度中距离两分再投进，赵睿跟易建联的挡拆威力，选择落阵地啊，传得好，阿联底角的空位，好球再投进，这个球其实北京首钢在防守大范围的转移，周鹏篮板球是阿联点出来，好，威姆斯两分打进，先拿到十四分的翟小川，阿联罚球线的跳投，这段时间双方的球星频频站出来，为我们奉献了非常精彩的进攻回合，大 CBA 真香。81-77。我们这边进攻回合，谢立斌指导要打一个 double track， 应该是上线的有一个比较靠上位置的双掩护，然后杜峰这边我们只听到一个给桑尼，那应该是要找一下维姆斯了啊。阿联今天复出之战16分13个篮板，要阵地战，强侧给右手。哦，人仰马翻，林书豪上一场比赛好球啊，决胜时刻的中距离，哇，哦，威姆斯怎么会自己做一个这个动作，周鹏漂亮，周鹏同样还了一个回应的三分球，神仙又开始打架了，比赛还有悬念，周翔，哎，这球在空中被阿联抱到了，进攻篮板球，小川抢下来，命中，两罚中一。哎，方硕，三分线外超了三分，好球啊！方硕的三分把比分追到只差一分，是没吹犯规，但是球权在宏远这边，发出来给阿联，造犯规，哦，上罚球线吗？啊，确实是一个三分的犯规，对，看裁判怎么给，会有心理压力，第二罚稳稳命中，第二罚罚中，立于不败，赵睿要注意的就是不要犯规，不要给一个三分犯规，
林书豪，哇，碰在了篮筐前沿上，那让我们恭喜广东宏远再一次挺进总决赛，他们将和昨天胜出的辽宁男篮在决赛相遇，争夺2019-2020赛季 CBA 联赛的总冠军。其实此刻林书豪脸上写满了不甘，刚才的这次脱手啊非常像啊。要感谢两支球队为我们奉献了一个非常精彩的系列赛，场场有悬念，场场有惊喜。我们看方硕和赵睿啊在赛后也是相拥致意，